混龄时间舍利拉沙斯，他的创作者是法国画家野兽派代表人物安德烈德兰。这是一幅创作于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的作品，现在保存在蓬皮杜艺术中心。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是人类与野兽搏斗的场景，人类穿得很少，没有盔甲也没有武器，几乎是赤手空拳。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凶恶的野兽却把人类包围，露出锋利的牙齿和爪子，它们四处攻击，人类几乎无处躲藏。它们所处的环境是在乌云笼罩的丛林之中，也暗示这场狩猎是原始而野蛮的，也许表达的正是画家对二战中所见所闻的思考。在这样一场狩猎中，到底谁是猎人，谁是猎物呢？这样一场凶残的搏斗到底何时终止呢？这幅画完成之后的第二年，二战结束，正义最终获胜，人类得到解救。下一集我们将欣赏一幅19世纪法国印象派画家古斯塔夫·卡耶伯特的作品《混龄时间法国巴黎》。